者林怡章嘉义报道，嘉义县东池乡王爷庆仰的烧王船仪式，部分庙宇有年年正科习俗。新厝村富安宫于12月3日，富赖村富安宫于12月5日分别进行送王船仪式，最近王船都已制作完成，富安宫明天起举办迎王仪式。嘉义海区充满浓浓宗教气氛。福安宫主祀五府千岁，王船名称为金顺义，明天下午3点到王船码头迎王仪式，12月3日凌晨2点祭祀玉皇上帝，下午4点在海边进行恭送戴天巡狩王船仪式。富安宫王船富安号送王船时间为12月5日下午4点，地点位于富赖安检所附近的王船码头。庙方表示，外地游客都可参加观赏，只要不要影响活动进行或随意碰触王船，都很欢迎。两艘王船两侧有12生肖图，彩绘飞马、云彩及纸雕船夫，还设计尾舵等。送王船时会满载各种生活用品，由信众一同抬到王船码头，选定及时焚烧化火，恭送客王。